我跟你说，我现在上过大学了，你不一定讲得过我。咋不行啊？我这让你吃个小鲜肉啊！你这车上这一股女士香水的味儿，你没少拉别的小姑娘吧？你还出来相亲啊？因为我车上有香水味才看我不顺眼啊，老师。小渣男。什么小渣男？你闻这个？这啥呀？这我在车上放一个车载电子香薰。哦，还真是这个味道，还挺好闻。我今天重视你，我才放的，要不然就见其他人称闻我这个车上的这个脚臭味了，我才管他呢。好闻不？行啊，你一博长进不少呀。不是渣男吧？不是，我是个暖男老师。以前这我还没发现呀。那以前咱也没这机会呀，在学校那我都得叫你老师，哪想过这还有机会叫上你老婆了？